欢迎收看今天的欧沙列扣扎。那么在今天开始，我们节目变成90分钟。那么当然，我们的欧沙列扣扎也会继续的做很精彩的内容。那么不管是我的收藏，或者是别人的收藏，那么今天我们有三位当代艺术家，欢迎严宗贤老师，还有洪娇囊老师啊，还有就是陈英淑小姐啊，陈英淑老师。那么同时他们三个人其实真的是卧虎藏龙，像是我们这个洪娇囊先生本身也出过几张唱片，艺名是阿迪亚啊，得过金曲奖啊，大家哎，不就是他吗？周杰伦吗？周杰伦，周杰伦的话您就想太多了、啊、陈英淑小姐，我想观众应该都会非常的认可我的这个观察啊。但是今天的重点是三位的这个作品目前正在这个巡回展当中啊，但是他们自己呢一定也有一些他们自己的喜好跟收藏。那么像是严大哥今天带了些什么收藏有趣的东西？我带了一个气球、专门在做气球的啊，用气球做成明信片、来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真的可以寄的明信片。对啊，这是我从日本寄回来的啊。你自己寄回来，因为你觉得很酷这样子。对，我在试试它真的能寄吗、对，哎，真的有寄耶。这个我想它真的是可以寄，但是邮差应该都很傻眼，对不对？就是一定不是这什么东西，它里面没有东西，这不知道该怎么投递啊。哦，这个非常酷，而且价钱一定不高，但是绝对是充满创意的。对，对不对？哦，很酷很酷。还有呢，这个设计师他就是把这类似像这样东西做成一本书。哦，所以这个其实像一个冰箱的那种。哦，这个是书的外壳、对，这是一个书的壳。然后他这本书里面就是在讲他这种跟气球、有的是花盆，有的是，这是同一个设计单位吗？对，就是这个设计师。然后他就出的这个相关的商品就是明信片，我们看一下啊。所以他的这个设计作品很多都是用这个充气的气球这样子。哦，了解。然后连他的书的外壳都做这么的有味道啊。书可以丢掉，这个可以摆着，感觉你看不错啊、这个应该就成本比较高一点了，对不对？啊，本身在实践大学教书吗？对，我就是教设计的。哦，了解了解，所以他对于这种东西会特别的有兴趣，这样子有嗜好。谢谢谢谢。那接下来我们看看这个洪娇囊先生带来新的创作吗？带来两首歌曲，很久没有出来唱歌了，阿迪亚。好了，没有接你比他是哦，你比他这两个字不能接，接下来不要接了，接下来就得罪人。你们两个都很帅啊，这是什么？小玩具，这个是小玩具，这个是朋友送，他在东京买。哎呦，奥秘之处可能要开了 power 就知道了啊。没有带电视。你什么？这个人怎么这样？哎呀，这个人怎么这样？他会就是你知道像 disco 一样嘛？但是他这个是就是放在音响上面，他会怎么样？音响震动它才会转。这么酷啊！对对对，哦，那这就真的很酷了。如果它才会亮，如果只是一个彩球的话，可能就 OK 了，彩球，对不对？哦，那么我们有没有电池？我们可不可以想办法变出两个电池来？这需要几号的？看一下吧。三号电池两枚啊，我们待会来试。马上变吗？对对对，我们应该可以，制作单位有办法可以变出电池来。好。这个我们待会要，你为什么不早说？你没有带明信，就是把我们观众，这个好不容易我们延长时间了、那观众可能又没什么耐心继续看下去，觉得这节目是幌子，真是。还有这个是计时器，这个可以操作了吧？对，它是这样转，然后这是画图的时候可以用。好，我们看一下。这一般是给妈妈在厨房里面泡泡面呢、滚开水的时候用的，但是你可以拿来做，对你自己的用途啊。哎，这个牌子也很有名嘛，真的吗？你是怎么样画？每隔一段时间要起来？不是，就是60分钟之内，就是看画完几张这样。为什么？你跟谁比赛吗？没有，因为有截稿时间。哦，有自己的压力给自己压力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是画画的人，其实这个东西自用在什么最方便？因为我知道他们那种就是在画室里面有那种人体模特儿，有没有？哦，对对对，对他们那个人体模特儿全裸、那他们因为常常要维持一个很奇怪的姿势让大家画，那隔一段时间他一定要起来休息，不然他可能会受伤。但是艺术家在画的时候很投入，他们根本不会管说模特儿该需要休息，也不管几点几分了、所以他会弄一个类似这样的东西。那到那个时间他可能会有响，对。对，这个模特就可以自己起来。哦，这个还不会僵、它到底有什么用处、这有什么用处啊？爆炸是不是？让你紧张用的。让你紧张用的。对, 对。好，总而言之就是给这个需要带来一些不大有趣，对，不太有趣，需要截稿压力的人使用，但又不会僵的一个滴滴答答。